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达意汽车，今天为大家介绍这台是2016年的白色的宾利达，那它目前的售价是388,000元。现在这台车子呢，它目前的里程数是39,689公里，所以它是仅跑30,000公里左右而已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内件呢，也有这个导航，是使用导航网的系统。然后呢，它也有给大家看一下哦，它也有行车记录器的部分。它内装其实内件的配备还蛮完整的，就是有行车监视器，又有导航，然后它有电视，我首页给大家看一下，也有电视的部分，这就这样可以选频道，然后主要是 也有那个倒车显示器，给大家看一下哦。这部分呢也是油压顶杆，所以你只要打开的时候轻轻往上升，它其实就会自己往上升，不用用它，不用花很大的力气。那可以看到它其实后车厢它的空间呢算是深度是够的，然后也是可以放行李箱，如果想要放更多东西的话，它一样它的椅子也是可以往前倾的，所以其实像小家庭啊或是出去玩啊都很适合开这台车。接下来我们看到这台 T 达的引擎室的部分，可以看到它里面其实都非常的还是算很新，然后也保养得很好，就是没有什么漏油的现象产生，然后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的上车。那这台车其实也跑了不到40,000，所以就是车况到目前都非常的好。这台呢是2016年的白色的宾利达，那它目前售价是38,800。那如果对我们的影片有兴趣的话呢，请帮我们订阅、按赞跟分享。那如果对这台车子呢有兴趣的话呢，也欢迎来电预约，然后可以到现场抢车哦。实在就是 SUM。